嗯，听到声音的打个三。昨天搞这个抖音搞了，后来我那个小节都没写完，一方面是时间浪费了，第二个就是头实在是有点晕。它因为屏幕比较小嘛，所以它那个调这个视距啊还是有点问题。因为我有那个美尼尔症，我没有办法，就是我会晕机晕船啊。它这个东西就是看一会儿头晕的不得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看怎么把切换一下，掉头。好，不讲股票，就随便聊聊天。我说抖音不讲股票啊，随便聊聊天。这里我肯定跟大家讲股票的。那边我也开着，关了就关了，没关系的。今天先总结一下吧，好吧？整体上来说，今天我们就先看这个33指数吧，好吧？今天33指数涨得最好的是火锅调料，我记得前两天，就是它跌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因为这个前两天是因为我有2礼拜没有给大家直播了啊，就是在这个之前，大概是在12月初还是11月底的位置。这个有同学问过我啊，他这个为什么把天味食品要放到这个33指数里？一个它是次新股，他说老师你不是不太喜欢次新股吗？还有一个原因呢，他说这个已经在这个位置19年起来到这个位置涨了也比较多了，然后整体的这个市盈率已经来到了121倍。怎么讲呢？今天呢，加上昨天这2根阳线收出来以后呢，妥妥的历史新高。那么现在的问题在哪里呢？现在问题在它这个120天线离它的短期均线组没有特别的远，再加上它是做那个调味品的，无论是过年还是节假日元旦，从我们的这个角度来讲，中国人还是比较喜欢吃火锅的嘛，喜欢吃火锅的打一个3。就是现在买股票，一方面是机构抱团去买，就基本上他买的这些就是机构买的那些票，它就一直在涨。昨天还有同学留言说，这个4000多个股票怎么涨来涨去这几个，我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看他这句话呢，其实我感觉他应该是没有参与类似33指数这种票，那么他就有可能买了那些不太灵光的，这个东西就很尴尬。现在的问题就是这些票呢不断的在涨，然后呢散户呢，那今年出的那个报告是说人均散户赚了这个10万块钱，对吧？10万块钱的话，什么概念？就是其实是没有的，它是根据那个总的市值多少万亿，然后除以这个多少人，一共是1点多少亿的这个股民，你最后得出了这个人均10万块的这么一个答案。但其实呢是里面还有很大量的，因为它这个总的市值里面包含定增的，包含那个新上市的新股啊，去年发了很多新股了，所以这个10万呢稍微打点折扣，但整体人均肯定是也赚钱的。你看这个创业板指，你看创业板从2020年的1月份，2020年的1月份是1700多点，现在是2966点，你自己算吧。2966减掉1700除，这个涨幅60%几了啊，接近70%的涨幅了，实在是特别那个。然后
最近这一段时间又加速了，这个双叉是收的很漂亮的，就是12月28、29这2天的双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6根交易日收出了一个十字星啊，这个十字运线。对这根我之前跟大家分析的就是，只要12月21号这根阴线的最下面的这个2790附近不跌破，你看这里最低2795差了5个点左右，只要不跌破，这里开出来你就说老实话就还是放心大胆的，它大概率还是向上要突破一下的。这个也跟3次、1次、2次、3次点打它向上有一定的这个关系。K 线站在均线上面，本来由带5走成了横5，现在又走成带5啊。那么明年2021年带5再横5，就基本上是涨一天横一段时间，涨一天就是这样一个趋势。创业板指它明显是走了一个牛市的，这没有办法的。那么指数走牛市，个股不是所有的都在涨的，就是涨权重那些，你怎么办？你只能改变你的这个思路，没有办法的。就像天味食品，你在它横盘或者跌的时候，你怎么看它跌？就是这根120天均线，它在这个位置它跌破了，击穿了。如果你纯粹从技术的形态角度来讲，技术流啊，这根 K 线跌破120天线，哇，击穿了，那我要卖掉，那你卖就卖在低点，这个位置是60块钱左右，现在82，涨了22块钱，接近40%，你就没有了，你心态就崩掉了，那你就去追那些，对吧？我之前讲过什么叫追跌，不是说股价在很下面的才是，就或者说滞涨的品种，不是说股价在很下面，它在上面横盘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比如说这个天赐材料今天走的就不怎么样，这2天走的都不怎么样，因为它没有新高，但它也没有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8根 K 线全部是横盘的，它就是离下面的那个半年线和年线还有60天线特别的远，因为前面涨的太多了，横着，那怎么办？没有出卖讯，那也只能等，那这几天就不赚钱，那也没有办法，对吧？所以做股票的说耐心很重要。我之前也讲这个持币也是一种耐心啊，横盘等待也是一种耐心。汇川技术也横了很长时间了啊，今天也是来了个6点几创历史新高。贵州茅台更不得了，贵州茅台这2天马上要1998，马上要2000块钱了，对吧？我记得我还留的那一点贵州茅台，我把它这个平掉了再弄，也是又赚了这个50%了。1300到1900涨了600块钱，也是要50%啊，没办法，强者很强，恒力液压，就恒力液压这种卖这种机械这个液压的，它就没有跌过，看到没有？它跟3一重工差不多情况嘛。以前在讲它的时候才多少钱？才20块钱，18块嘛。这个平台，你看它这个18块也横了很长时间。2019年的3月到2019年的8月，整整横了6个月。你看它的形态，它是不是横了6个月的时候击穿了半年线？击穿了半年线。如果你按照技术流来弄，你没有办法在这个位置去死拿的。你击破年线了，你就卖出了嘛，对吧？当然，有同学说，从技术上讲，这个双底的形态，这里再站上，它又可以买回来。但是有的时候比较难。就很多人的心态就是你卖出了以后你再买回来比较难，有没有这种感受的？有这种感受的打一个3。就你卖出了你再买回，你脑子里知道你是想买回，但是你就按不下那个鼠标左键。就你通过学习红宝书什么的，或者你在外面学的，或者你自己的一些经验，这个股票是可以买回来的，但是你就买不回来，就心态就是这个样子。那你买不回来，你这个恒力液压这个18块、19块、20块你买不回来，对不起，人家现在就给你干到113块钱，50%。所以这个东西当然也会也会有犯错的时候，对吧？你有的时候你卖掉了，它跌下去了，不买回来反而蛮好的。就看你怎么看，辩证的看。如果你在我这边33指数这里不去做买回动作，你就是后悔的概率要大于不后悔的概率。如果你在一些垃圾股里，那你当然，我们看凯莱英，对吧？它其实也是前2天有个调整啊。我们当时说凯莱英多少钱以下闭着眼睛买，
当时说凯莱因多少钱一下避检金买，我都已经忘记了，那个价格是多少来着？你再看看现在多少钱了？现在300块钱了，是160是吧？那160现在300块了，涨了140块钱，快翻倍了。就没有办法啊，就我们用过去的，因为今天是回顾嘛，回顾的眼光看，真的是你发现对于33指数来说，每一次卖出都是错的。你突然说3000点买的股票3500点套住了，就还是这个问题，你买的东西不对对吧？对于3000点来说，今天下跌的就1、2、3、4、5，就5个股票，5个股票也是之前涨得好的。那么今天这个出个消息啊，说这个疫苗全民免费，有看到这个消息的打一个3。这疫苗全民免费当然是好事情，我也知道肯定是好事情，对吧？对我们国家的这个国家的形象，还有这个老百姓来说肯定是好的。但是对于上面有个人说什么东西？传吧56班被封了，封了就重新弄吧。这个东西，有可能你们说了黄色的话吧，不该说的话。以前也发生过这种事情啊，找助理重新再弄就行了。我前面讲到哪里啊？讲到疫苗，就是对于普通老百姓来说是好事情，但是对于买疫苗股的这些投资者就不是好事情了。什么事情都是辩证的看的，对吧？你辩证的看，你把人家，对吧？你这个东西不赚钱，那就意味着对企业来说，你就是肯定是贴着成本卖啊，对吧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理解的打3，就你让制造疫苗的企业贴着成本卖，当然你可以说这个是要有觉悟啊，这个觉悟要高，然后国家意识放第一或者怎么样。那人家辛辛苦苦研制疫苗，完全靠觉悟，好像在这个社会，在当今这个年代，好像有一点难。那怎么办？那国家就补贴，我觉得更好。当然可以免费，我觉得是没毛病啊。这个在大的疫情面前应该有牺牲，个人企业都可以有牺牲。如果你是说完全看钱，那就没有人到边疆去守边关了，对吧？就没有这种边防部队了，就没有我们当时最美逆行者去这个武汉当小护士医生了，是吧？这个当然我也认可。我的意思就是国家呢就应该对这些企业呢，比如说税收政策实行补贴，你这个生产疫苗生产越多，我减免你未来多少年的税收，这没毛病吧？对吧？不是说要给你钱，因为给钱这个也太难了。我们13亿、14亿人口，每个人打一针，我算200块钱一针好了，这要多少钱？这个都不是几百亿的问题，这个几千亿、上万亿啊！我们当时金融危机才4万亿啊，你让人家这怎么弄就比较难。还有比如说生孩子这个事情，对吧？生孩子这个你说鼓励人家生，你鼓励没有用的，你只能是孩子是国家的，你只能是让这个孩子在未来的这个教育、医疗还有这个抚养上面你补贴，还有就大量的补贴给钱，对吧？还有什么就是鼓励人家生，还有就是对于那么你这个小孩拼命生，本来劳资矛盾就很大，很多企业就是不愿意招女员工，对吧？那女员工我们从还是这个屁股的角度上来讲，屁股坐在哪里的角度，老板没错，老板这个企业在疫情的情况下本来就是这个企业蛮难运行的。你现在这个女员工怀孕了，然后怀孕了以后来上班没几天，也不是没几天吧，来上班个1年，然后她又怀孕了，然后又要帮你交金给这个底薪，就是还是影响了你的这个企业的竞争力嘛，对吧？如果你这个企业怀孕的员工特别多，女性员工占比特别多，那你这个企业是有可能经营不下去。但对于员工来说，那怀孕国家号召的嘛，然后我们也有爱的结晶，很好。那你说一怀孕就把我开除，我没有收入了，那肯定也不行。怎么办？国家应该给这种企业给予免税政策，比如说你这个企业有多少怀孕的员工，我就给你按照比例减免你的税收。那企业就愿意去招，讲难听点呢，他为了减税收，他也去招那些优待那些
就是女性的员工，就不会有这么大的这个矛盾了。所以在制度上面，很多地方我们其实是可以做改进的，对吧？我从疫苗开始讲起啊，讲起我就想到这些，听懂打3，对吧？我觉得很多的这种人大代表是可以想到这种提案的，而且也是可以执行的。本来取之于民用之于民，你的这个税收也是从企业里面收，那你完全可以利用这个政策去帮助到，对吧？那就解决很多的问题了。就是我们说福利国家啊，慢慢的从一个这个对吧，往那个方向去转，这是未来的一个大的方向。所以那么我们在炒股的时候呢，对于这种现象，我们就要有这种多元的这种思维的想法。那么整体上来说呢，我们看到33指数涨得那么好啊，当然33指数你要像妖股那样啊，就是主力还是蛮体恤老百姓的，因为券商散户特别多。你看今天涨的券商，你看到没有？涨的券商，而且中原证券也不是涨一天了，对吧？前2天从这个250开始，这里已经连续是1个礼拜。那当然它是这个投机票啊，大家能看得出来啊，这个下面的这样弄一下，包括方正证券、山西证券都是这个情况。让大家能够过一个好的元旦，我觉得这一届的主力啊，还是因为今年是基金大年、券商大年，大家都赚得盆满钵满，人均10万，那他们这些肯定对于我昨天晚些时候我也来聊过了，就对于钱多的人来说，今年真的是赚得很舒服的，除非你还是头铁很犟，你就是不愿意买33指数这种爆涨票，你就要买那些下面的啊，除非你是交易性选手，你能够把握那些妖股，对吧？什么几连板，什么煤电是吧？那个叫什么？我们往下翻啊，今天不知道啊，今天也没有连板，那个叫什么来着？郑州煤电啊，今天虽然是打开的，但是那也是很强啊，2波啊，一波回一波啊，这波回也收出了一个避涨形态啊，2波从1块多2块钱直接给你翻5倍，短短的1个月的时间，这就是当年2个月啊，11月头到12月底2个月的时间给你翻5倍，这就是当年在牛市里面我们看到妖股的样子。炒妖股也没问题啊，这个赚自己认知范围内的钱啊，你有这个本事，而且你有这个心态啊，你这个情绪也在啊，也到位，你做一做无可厚非。33指数是走不出这种妖股的什么连续板这种，这是不可能的，对吧？你要了解这种每个股票的属性，然后你去做。那么我们看看跌幅榜啊，一直要先看今天大跌停股的数量23个。格力地产呢，是因为是疫情，说这个董事长被查内幕交易，当时这个8个板啊，对，这个没办法。朗姿股份嘛涨停啊，1、2、3，昨天3连板，今天4连板之际啊，直接给你来一个天地板，就是我前面它1、2、3、4 3波，1、2、3波，今天很明显的一个卖讯啊，如果你说再早一点，这个位置呢，到5、6月份中旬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横盘了一段时间再起，这种呢纯粹就是击鼓传花啊，赚的是很开心，但是一定要果断，进出一定要果断。整体很开心的一天啊，所有的人都欢天喜地啊，基本上都能够挣到钱。今天没有亏钱了吧？今天赚钱的打一个3，亏钱的打个6啊，今天应该不会有人打6吧？让我看看有没有这种倒霉蛋。啊，真还有一个人打6的。这个打6的同学，你跟我讲讲你买的是什么东西啊？有的时候还是要讲人性的啊。这个方正就一只股票吧，另外2只什么？许记。另外2只呢？就还是那句话，3只股票啊，3只股票。
就是你3只股票，2只是亏的是吧？1只是赚还是3只全亏了，全跌了。上海机电买了可转债，可转债不在我们讨论范围内啊。我现在都不太讲可转债啊，以前是来给你们说说可转债，后来发现有同学他这个什么都不懂就去买可转债，亏的屎一样的，那还是不要讲了好。东华软件，不，总有股票跌的。我的意思就是你这个3只，就是刚刚打6的两三个同学，你把你买的3只股票就一下子打出来，打3只股票。6方正焕的加昨天的济民制药，济民制药不是昨天的济民制药，为什么要去买济民制药？就是要去搏一下是吧？买济民制药的我不是很理解，买济民制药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刚刚那个有一个同学济民制药就是要搏一下这个反弹是吧？是这个心态吗？像仁东控股，哎呀，为什么好好的钱不赚，一定要赚这种钱呢？就是投机没毛病，但是投机为什么要去？就投机也分高中低嘛，对吧？我们田忌赛嘛，你为什么不去买那种拉起来的票？一定要买这种下面的，冒这么大的风险，他们而且这种跌多了，你没有发现吗？跌多了它就不会在布林线下轨下面了，就是布林线下轨下面，这是情绪的表现。它跌多了人也就麻木了，它这个 K 线它还是在跌，它没有在布林线下轨了。看懂没有？火中取栗，当然风险跟收益成正比，风险越大收益越大，这个是对的，是有这么一句话。但是哎呀，但是每个人的交易策略不一样，我也没办法说你对还是错，对吧？咱不多讲，只是说我不是这样的交易策略，对吧？免得哪一天仁东控股888涨上去，你说哎呦，你看啊，船长说的叫我们不要买仁东博这些，你看翻倍了是吧？或者怎么样的啊？就每个人，对我从我的这个角度来讲，他翻倍我都不会去买的，就是这样，我不太愿意，去这个站在危墙之下面啊。期权搞了一波，我们就拿比较主力的合约来看吧，今天4点多亿的成交，还有你就3600 3.6好吧，3.6今天涨了50几啊，一个突破啊，这个今天没办法，今天开盘就是一个很强势的状态。期权今天是可以搞的，期权今天如果虚值大一点的话，都今天直接翻倍了，200多块钱涨到400多，啊，这就是我经常讲的啊，两边一起买，对吧？两边一起买，比如举个例子啊，这5.5的这个合约，你这里买多，这里买多，同样金额，就是在我之前是教过大家嘛，你认为今天或者你今天看盘面，它这个波动会比较大的情况下，首先这个一定要波动比较大啊，波动没有那你是亏钱的，波动比较大的情况下，两边一起下注，当中的差价还是很爽的。就你不要考虑是做多还是做空，你就两边都买，对吧？你看涨期权，你也这个够，就是300 ETF 够1月5500买，然后估就是看跌，300 ETF 估1月5500你也买啊，你这个还是可以的啊。就当然买同样金额啊，你就比如说两边都买10块钱，你当中就是可以多赚这个有这个利差的啊。这个我们称为套利是吧？突然改变什么？突然改变
策略去搞记名制药了，我也不知道脑子里装了什么。那这个东西你钱我要写进去啊。有同学说中芯国际、海螺水泥、许继电全完蛋。好，他写了3个股票，中芯国际2点几还可以啊，昨天还涨7点几。海螺水泥没涨没跌嘛。许继电器没涨没跌，就今天都还可以啊，今天都是红盘啊。刚刚那位同学今天都红盘，就没有什么大涨。横店东磁，红电说昨天涨停吧？因为你不可能天天涨吧？昨天涨停过了呀，今天调一下没有什么问题的。股票怎么讲呢？好吧，自己调整一下心态啊。来年2021年今天是最后一天，你们跨年是怎么过啊？今天就不多讲别的了。跨年怎么过啊？今天31号了，吃面回老家，泡泡，看书休息，和朋友联机打游戏，抱老婆，看罗胖的演讲，好友聚会，打边炉，陪家人，睡觉。睡觉是什么鬼？跨年我觉得还是要过一下，人生活还是要有一点仪式感的吧。被子砖，家里人聚餐，看电影，看个电视跨年，罗胖时间的朋友，看重阳小节，年终，陪家人，想一想有什么啊？不要就是干陪，想一想有什么事情可以做一做。卖羽绒服，为什么卖羽绒服啊？和朋友报了个套房，感恩聚会，看书什么时候不能看？今天你不要看了，今天看什么书？今天还是跨年过一下啊。带孩子参加围棋比赛，今天有围棋比赛是白天的吧？不会是晚上12点钟围棋比赛吧？船长慢性咽炎，哎，我是真的是我这个喉咙一开始是感冒，一直咳嗽，然后感冒好了，喉咙咳嗽还没好，我也是醉了，就永远感觉喉咙里面有一口痰，其实是没有，但是就很痒，不舒服。今年跨年庆祝一下，对，我的意思就是庆祝一下嘛。今天闪送价格翻倍，那今天应该翻倍啊，过年嘛。晚上怎么过我还真不知道。我本来想去迪士尼看烟花的，后来想想迪士尼大概人很多吧。慢性咽炎。我先感谢一下，差点忘记了啊，很久没有感谢了啊。第1名17班拉比克，55班 Joy， 1班太阳花，第2名27班 Mickey， 第3名14班 William， 53班 Joy， 34班 TT， 后面并列赵敏、林伟业、吴晨、星涵、江涛、蓝展红、海草、小光头、孙杰、AD、YS Jerry、凯凯、傅艳丽。有高山必有深谷，安哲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56班不能交流互动的同学可以私信各自己本来的助理加回，请大家遵守规则，维护班级秩序啊！如果你们不想加回的就不用私信了，好吧？不要班级涉及敏感话题，这种敏感话题会被封啊，现在特别的严格。迪士尼烟花都提前订，今天买不到票啊！今天买不到票的是吧？迪士尼应该人不少，应该很多人吧。而且我一想，今天大概很冷吧，晚上。上海最近很冷，当然我也没有出门，不清楚。但家里是很暖和，外面有点冷。好了，
也算让大家鼓鼓你的，好吧，听听声音鼓鼓你的。我也没有准备什么更多的，稍后呢我会去把文章今天早点写完，因为一般文章都11点多才发，今天我争取早点发掉。33指数今天肯定又是新高了，只有4个股票跌，那肯定又是新高了。这个再发一发，头铁的朋友们我也没有办法了，这种已经说了2年了，让你们改变投资策略，对吧？你33指数闭着眼睛买3个，还是那句话，你33里面闭着眼睛买3个，这今年1年下来你亏钱，我这个股道船长4个字我倒过来给你写，是吧？就以正常概率你是不会亏钱的，那怎么办呢？没办法啊。其实也不止 A 股好了，这个美股的同学你看看，哔哩哔哩未来涨得实在是太好了，比国内都要好。所以我现在担心什么？我昨天也说了，我担心未来，因为现在钱不断的发，以美国为首不断的发钱，是现在不是业绩好只导致的企业，当然业绩好是一方面。现在就很多人会问，哎呀，疫情这么差，疫情这么严重，国外经济应该是受影响的，为什么股票能涨这么好，企业业绩涨那么好？一方面这些都是，比如说哔哩哔哩这种都是受疫情利好的企业，就因为大家不出门或者怎么样了，你这个网上手机看的会多一些，或者互联网办公这种股票就会涨一些，这是一方面。还有就是因为疫情不断的发钱，对吧？特朗普在最后不是也把那个每人再发600美金又通过了嘛？美国3亿人，这个一直在发钱，你看3亿每人发600，这个是多少钱？对吧？1800亿美金，又1800亿我们按乘以7嘛，就是1万多亿，对吧？还之前也发过2000，就一直在发钱，发钱到最后，我们这辈子人没有谁见过真正的恶性通胀。就算现在政府用政策控制住了，可以控制 CPI 控制物价嘛，但是金融危机是怎么来的？金融危机就是每一次在发钱的未来的6到8年，它最终还是有人要买单的，对吧？当然最恶劣的情况是货币丧失储藏功能，价值储藏功能，甚至失去交换媒介，当然这是最恶劣的情况。怎么办？大家是说2021年我觉得是要思考的一个问题，但2021年它不会那么快来，因为2020年开始发的钱，那么到2025到2028这段时间就会变得很危险，对吧？就2025到2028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危险，对吧？它是有周期的，你的这个钱流到实体，流到金融体系，然后再流出，它需要这么一个周期的。我们以前讲猪肉的这个周期，对吧？猪肉相关，猪价涨，我看新希望为什么42块钱跌到22块钱？它这个是有周期的，你看它涨一波调，涨一波调，你看它整个周期06年到这波再起，10年起再调，14年起再调，18年起再调，4年一次周期，看到没有？它只是周期都一样，当然每一次变化都不同。这个就是从涨到跌4年，从涨到跌4年，从涨到跌4年，从涨到跌现在没有到。它有周期的，它即便这个幅度不同，但是大概的这个规律是差不多的。听明白打3，这个我之前都跟你们讲过了，对吧？它就完整一个循环，它差不多需要这样一个过程。那这些资本呢，作为机构，它肯定这个就机构的想法都差不多的。机构招聘来的人都是研究生、博士生，这个领域的佼者、研究员，对吧？他这个研究下来的东西其实都套路也差不多。这就是为什么不断的抱团的根本原因。然后呢，散户呢买别的东西呢越来越亏钱，看到隔壁邻居买基金一直在赚钱，最后他自己也不弄了，把钱给基金。那么基金拿到新的子弹，他又去买他原来的东西，所以又加强了抱团的这么一个现状。所以
你说2021年，有同学就问什么时候能够改变，我也不知道啊，这个风格会不会改变都很难讲了啊，就先这样做着吧，好吧，耐心一点，好吧，你们就拿我为例嘛，耐心一点，什么关系呢？我也不会因为，当然这是一个卖讯对吧？没问题的，但它横盘之后又没有出过卖讯了，没有跌破这个，我现在是重新要拉一下是吧？没有跌破80啊，93块2毛7不跌破，怕什么呢？就空中加油这条线不跌破，随便它去吧，对吧？现在618这个拉起来，这画线特别难搞，这线都变了。之前留下来的还是保留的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，感谢大家的收听啊。还是那句话，股票不是生活的全部，家人才是啊。今天跨年，自己好好想一想啊。即便你不出去了，那你陪伴家人还是要有点仪式感吧，买点礼物啊什么的，或者自己煎个牛排，牛排不会煎的，烧一个红烧葱烤大排什么的，反正搞一搞，好吧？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然后，对，我以前是每年在班级里还给你们发红包，现在红包也发不了，这个叫什么东西？因为我也不在班级里了。哎，抖音好像是可以发红包的，我到抖音给你们发吧，好吧？我看抖音怎么弄，然后就是抖音有红包的，然后你们自己去抢了，好吧？就我看我12点钟的时候在不在吧？反正如果空的话啊，给你们发一下。不空我也没有办法。